嗨，大家好，我是杨希云老师。那么在前面的课程当中呢，希云老师呢给大家讲解了我们小儿推拿穴位篇章当中的头面部及相关的一些穴位。那么本节课程呢，我们同样呢重点呢还是穴位的这个篇章。那当然呢，不同点呢是我们本节课程呢学习穴位的部位不同。那本节课程呢，我们主要学习的呢是我们胸腹部的穴位。那不管是我们哪个部位的穴位呢，我们都需要掌握三个重点。那第一个呢，是我们穴位的位置；第二个呢，是我们穴位的操作方法；第三个呢，是我们穴位的作用。那么不管是哪一种情况呢，我们都需要把这三个部分呢都很好的去掌握了。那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我们今天呢学习的一个重点，就是我们胸腹部呢我们的一个穴位。来，首先呢看第一个穴位是我们的天突穴。那么我们的天突穴呢，来看一下它的位置。天突穴呢在胸骨切迹上缘正中凹陷中。那在操作的时候呢，需要我们操作者呢用中指端按揉10到30次，被称为按揉天突。那么天突呢，还有另外一种操作方法，就是用我们的双手的拇指呢相对应，拇指和我们的食指呢相对应的来进行挤捏，到我们的皮肤下面下淤血到发紫红色呢为止，被称为挤捏天突。那它的作用呢，具有按揉天突呢，具有理气化痰、降逆止呕的作用。那还除了这几个呢，还有呢，能够止咳平喘。那这是我们的天突穴呢，我们的一个学习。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第二个穴位。第二个穴位呢，是我们膻中穴。那么膻中穴的位置呢，在胸骨正中两乳头连线的中点。那它的操作手法呢，我们来看啊。第一种呢，是我们的这个操作者呢，用我们的中指端呢揉50到100次，称为揉膻中。那第二种的操作方法呢，是我们的操作者呢要用我们的中指来摸50到100次，被称为摸膻中。那还有第三种操作方法呢，是我们的分推。那分推呢，我们需要如何来去做呢？需要我们两拇指至我们膻中穴两旁呢来进行一个分推至我们的乳头50到100次，那么被称为分推膻中。那当然呢，就是很多时候呢，除了这三种手法呢，我们还会用到我们的支推法。那这个支推法呢，也能够降逆止呕。那么整体呢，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这个膻中穴呢，它有一个什么样的一个作用？那么膻中穴呢，为我们气之会穴。那推揉我们膻中穴呢，能够宽熏理气、止咳化痰。那这是我们整个膻中穴的一个重点的一个学习。那我们来了解一下下一个穴位，是我们的乳旁穴以及我们的乳根穴。那么在乳旁穴和我们的乳根穴呢，我们在临床当中呢会一起来做操作，但是我们今天在学习的时候呢，我们来分开来学习，方便大家能够对它呢能够更详细的做一个了解。那先看一下我们的乳旁穴。那我们的乳旁穴呢，它的位置呢在我们乳头外侧旁开0.2寸。那操作的时候呢，需要我们操作者呢以两手拇指或者我们的中指指端揉30到50次，呈揉乳旁。当然我们在揉的过程当中呢，除了用我们的拇指和中指以外呢，我们还可以用我们的大鱼际来做一定的一个操作法。那这还有一种这个操作方法呢，就是我们会用我们两手的这个拇指、中指来拿我们的这个乳旁的这个穴位。那么在操作的时候呢，我们操作3到5次，成为我们拿乳旁。
那它的作用呢，揉乳旁呢具有宽虚理气的一个作用，那还有止咳化痰。那拿乳旁呢有降逆止呕的作用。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乳根穴。乳根穴呢，来了解一下它的位置。它的位置呢，在我们第5楔间髎乳头直下0.2寸处。那操作手法呢，需要我们操作者呢用我们的食指或者是我们的中指指端来揉30到50次，称为揉乳根。当然呢，就是说除了我们的中指和食指以外呢，我们临床当中呢也会用我们的大鱼际，同时呢会把我们的乳旁乳根呢一起来进行一个操作。那么它的作用呢有揉乳根，那有这个化痰止咳消食化滞的一个作用。那这就是我们整个乳旁和乳根的一个学习。接下来呢，我们来学习一下我们的最后一个穴位，是我们的仙肋。那它的呢，我们还是同样呢来看一下我们仙肋穴的一个位置。那仙肋穴的位置呢，是从我们腋下2仙至我们的天枢处呢，是我们的整个这个位置。那操作的时候呢，需要我们的操作者呢2手掌呢从我们小儿两侧的这个腋下搓摩至我们的天枢穴处。那么操作呢需要达到我们的50到100次，称为我们搓摩胁肋，又称为我们按穴走搓摩。那么它的作用呢，具有顺气化痰、除胸闷、开急聚。那所有的家人呢，我们今天呢胸腹部的这个穴位呢就讲解到这儿。那下节课呢，我们呢依然呢讲解我们胸腹部的这个穴位。那非常感谢大家的一个聆听。